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个视频，我是泰勒。今天这个视频的主题是想和大家聊一下印象笔记。我相信在座的各位很多都在使用它，但是我建议在使用它或者已经将它当做主力软件来使用的这些朋友们，尽快转移阵地，换用别的软件，因为印象笔记的编辑模式已经远远不能够适应当下我们所需要的笔记类型了。今天这个视频我可能会一镜到底，主要是想锻炼一下我即席讲话的能力，可能在连贯性方面有所缺失，请大家多多包涵。我记得之前读到过一篇文章，是100年前美国教育学家克拉克写的，题目名字是假如我再是大学1年级生。作者给出了很多真切而实用的建议。关注我，下期视频我把这些建议忠告整理出来分享给大家。王尔德曾经说过，对于忠告，我们唯一能做的就是把它送给别人，因为它对我们没有任何用处。OK， 说回今天的主题，印象笔记。印象笔记2012年5月开始进入中国，2018年6月印象笔记重组后独立运营，至此印象笔记就开始走在了圈钱的路上。印象笔记的功能不可谓不丰富，它包括思维导图、Markdown 语法、多媒体文件、PDF 等。但正是由于它的这些功能，别的厂商也有，但是它也有，唯一的区别是它有，它没做好，有点像万金油的产品，什么都包括一点，但什么又做得不好。接下来我从3个方面来建议大家为什么不要使用这款软件而转移别的软件，并且最后我会推荐一款更值得我们使用的软件给大家。第一，印象笔记的编辑方式，它是传统的自上而下累转式的编辑方式，它是不能左右变换的。相较于国外的 Notion 以及国内的一些新兴的笔记软件，它的快编辑模式是可以自由变换位置的。印象笔记的这种编辑方式基本属于要淘汰的行列了，根本不建议我们使用了。第二，印象笔记首先它的视频和文件呢，它只能上限是300兆，而页内的呢上限是1个 G。印象笔记它单个笔记它的容量是300兆，这300包括你视频、音频、PDF 总共包括起来。而国外的 Notion 和国内的一些新兴笔记软件的产品，他们的是单个页面可以放下很多个1G 的文件，只要你单个文件不超过1G， 那都是 OK 的。然后印象笔记的 PDF， 你将 PDF 上传到印象笔记客户端之后，你想在客户端内预览标注，你会发现印象笔记它将你的高清 PDF 给压缩了，压缩到很模糊，根本都不能使用。然后印象笔记的思维导图，印象笔记的思维导图它是这样的，功能很简单，它就是一个层级一个层级的无限往下套下去，很简单，你不能标注层级之间的关系，你也不能做个什么总结。更过分的是，印象笔它连基本的冒号、点号这些基本功能都无法输入，你输入之后无法正常显示。假如我想打个日期 2020.01.01， 也就2020年嘛，1月1日，你输入完之后你会显示为2020.01.01，两个点就不见了。最后，印象笔记它的在电脑端上传的视频文件、音频文件 PDF， 如果你想在手机端预览的话，你就必须要在手机端通过 WiFi 把它下载到手机里面，而这个下载是占据你手机内存的。所以说，印象笔记它这个云端储存是一个假的协同办公，没有做到真正的云端的像别的软件一样，直接通过网络就可以访问了。然后第3点我想说明一下的就是广告。自从印象笔记团队被中国团队接手之后，独立运营之后啊，就重组之后，它的广告就显得很多了。无论你是会员还是非会员，它的广告就像牛皮癣一样的粘上你了。我是完整的接触过印象笔记国外团队运营和国内团队运营的一个经验的。相比来说呢，国外团队
比较注重于产品这个形态，而国内团队它在会员费，而且在这个营销方面就很下功夫。听说印象笔记它最近在筹划上市，那我基本也可以判断了，按印象笔记现在这种堕落的程度来看，基本上市也就是圈一波热钱，到时候公司肯定会大家做广告宣传什么国内笔记工具软件第一股，然后圈一波钱，之后跟暴风营的崛起无差两样，这基本就是我的一个判断。你们可以关注我，到那天你再回过来看我的视频，你会发现我当时是站在一个2021年，站在一个用户，一个资深用户的一个角度，是怎么去给印象笔记算命的。最后，那我们说了印象笔记的营销模式，还有它的底层编辑方式有问题，那我们作为用户我们怎么办？除了国外的一个 Notion， 国内有没有好的软件可以替代？有，国内有一家产品，有一家公司，它做的产品不仅可以媲美 Notion， 而且在细节方面做的比 Notion 还要好，它就是我来。我来，你看这个名字，它多少有点你们都让开，就感觉前面的人前辈都做的不行，都闪开，让我来，舍我其谁的这个意味在里面。但是它的产品确实在细节方面做的比国外的 Notion 要好很多，对中文很友好。我是2016年就开始使用印象笔记了，而且一开始就是会员，高级会员、专业会员，最近印象笔记推出了超级会员，这简直是在捞钱路上无止线的一直下去了，因为它毕竟要上市嘛，它肯定要做它的财务报表的一些美化数字，所以呢他们就一直在推这个10年会员。虽然我现在是将主力软件移到了我来上面了，但是我的印象笔记会员也是续费到了2030年，但是也无关紧要，毕竟你这款产品做的不好，然后我发掘了一款好的产品，我肯定是要走的，我只能说把你这款产品当一个副产品来使用了，不会当一个主产品来使用了。那我来就是2021年的时候，我接触到了我来，而且我也在知乎在网站上搜寻了它的很多功能，搜寻了它的一些团队。我觉得这个团队，因为笔记嘛，你很多人都有千亿成本的，很多人都担心这个公司刚成立的这个产品是刚推出的，它会不会说经营不下去了，跑路了，到时候我们这个笔记我们辛辛苦苦做出来的一些成果会不会就消失了？因为我也做了这方面的一些观察，我认为是不会的。因为印象笔记它虽然说是个老的团队，但是它毕竟不思进取嘛，你还留在那儿干嘛？那你肯定要转移嘛。我来呢，它虽然是一个新产品，但是他们背后那个团队，特别是他那个创始人马瑞拉，很早就一直是一个创业的老人了，所以我觉得这一点上面还是值得信赖的。OK， 以上就是这个视频的全部内容了，欢迎大家评论、点赞、转发，让更多的人看到印象笔记的中国管理层是如何的做，以及让更多的朋友看到国内其实有一款我来这样的产品供大家选择使用的。谢谢大家，再见。